呀哈，不行。他不光这个咋跳，从那里边那啥也跳。直接跳了，外边也跳了。外边跳了。确实，外边的电闸也跳了，没有电了，这个漏电挺严重的。没有电这个线路带了很多的灯和插座，好几个房间。房间的线路有的有电，还有的没电。电路挺乱的，大概看了一下，很多接头，好几个房间，每一个房间好几个接头。在之前没什么问题，说昨天突然下了场雨。确实是下了一场大雨，打雷的时候出现了问题。从哪开始查呢？从电闸的位置开始吧。现在是把电送上了，而跳闸这一路是不敢送电的。拆下这路线的灵活线，用电笔测一下，线上不带电，但是电笔显示它是漏电的，那就顺着这两根线往上走。哎，这有接头。所以说它这个线路我大概看了一下，不是想象的那么简单。这一根线这头也有电路，然后那边也有电路，那就先把两边的电路从这块分开，就是直接剪断。上指针表测一下，这路线与桥架显示是漏电的，而且漏电很严重。再看这一根，漏电很严重。往右边走的这一路线没问题，是不漏电的，这样就好了。这一片没问题，下面就单查这一路就可以了，就这一路接头多。找出没有电的线路，它这个桥架里边的线很多，找出我要找的那一路线。该家电厂不具带电。这个不是，这个是带电的。您看这接头在里边，你都看不到接头。接下来以后你看上哪去了，接的灯，然后往房间里边走，房间里边还有灯和插座。就这样，这个活修得很累，是因为它不断的你要拆线头接线头，然后测量排除没有漏电的房间线路，然后再寻找下一个接头，再拆再测量。最后测量终于找到了这路漏电的线路。本以为这一下就好查了，就这一路线，结果一看这路线带的东西，这路线带的更多，墙上的插座，然后再往那，除了墙上的插座还有顶棚的灯，然后有接头。还没完，还继续往里走，进了厨房。哇，进了厨房以后更崩溃，接头下来插座，接头再往这还有，一直走，除了这屋的灯再往外还有，这边也是接的灯的开关。所以又得确定是厨房内部的问题还是厨房外部的问题。打开这个接头测量，外边进来的线没问题，还是厨房往后的问题。再直接往后走，反正查到最后就差着一个插座了，测的往后的电路都没问题，插座也打开了好几个也没发现问题。你看这插座上面的线槽里边全是接头，但是这个线在线槽里它不会漏电。那你说漏电的地方在哪？打开这个插座，所以现在只能怀疑这个插座的问题。打开看一下插座，来个近看，线打火，线有破皮的地方，是电线破皮与这个螺丝碰在了一起。你看这个螺丝都打黑了，这就是今天出问题的地方。好了，恢复完所有电路，喝闸送电。好了，排除故障，心情舒畅。感谢观看，请多指点。工人说这个机器电人呀，电笔也不亮，不开机不电人，按下电源键，现在这个设备摸哪都电手，以前不电手，这突然就电手了，那这个电就不是感应电，关掉电源就好了。应该是设备内部的电路有漏电的，
按下这个键时，仅仅给设备通上电，设备都没有运转，整台设备就带电。从电笔上来看，这个电很强。用腕表测一下带多少伏的电压。这个设备是有地线的，测一下地线与零线之间的电压。带220伏的电压呀，设备外壳带电220伏，仅仅给这些开关电源通上电，设备都没启动。拉掉这些分闸，看一下设备外壳还是带电的。这个设备没接地线吗？他们说以前有地线，测的地线带电，零线也亮红光，零线也带电，这种是不正常的。拉掉总闸，断开了整个设备电路，然后再测量就不带电了。很明显这是线路在漏电。拉掉这台设备的总闸，确定进线都没有电，还是用这个表测一下什么地方在漏电。开关电源，测量它的进线电源与设备外壳，漏电，表针是100到头啊。因为送上电以后，其他的都没有工作，就开关电源通电了。按下外边那个按钮是给这个继电器让它吸合，给这个开关电源通电。我先拔了它吧。断开与主电源以后，单独测量开关电源的进线与外壳，100到头啊，漏电严重。三个开关电源输入一火一零都是并在一起的，那就把它们断开。单独测量是哪一个的问题，或者是哪段线的问题。你说这种开关电源会不会漏电呢？这种开关电源怎么还连出些，这是什么线呀？ B2 测一下零火线。开关电源很少有漏电的，可以测一下，这个开关电源没问题。再测一下拆下来的这个 B2 这个电源线与设备外壳，没摆，它这个电源线是不漏电的。这个线头与外壳，这个线头是漏电的。原来是这个 B2 的问题。这了还有个 B2 是从那边并过来的吗？这个 B2 没问题，这个 B2 是漏电的，那这个 B2 就没问题，它俩是不通的。那这个线头是干啥的呢？它为啥不能叫 AEL 呢？这是个四芯线呀，这样就好办了，顺着这个四芯线走，应该是接的什么电源。这个也是接的一个什么电源。很明显这几根线往设备里边走了，进了设备之后顺着管走，走着走着就走不了，因为这管里边穿了很多一样的线，而且中间有分叉，往设备的那一头也有。来看一下设备这一头接的什么电器。这是一台分切机，有收卷有放卷，这是磁粉离合器。然后在这头还有一个控制柜，这边是几台变频器。变频器进的是三相电，而漏电的那个线头是220的电。虽然一样的黑色的线，但是变频器很多它都是信号线，220的电不会进变频器。会不会这个线不是往这走的呢？哎，等一下，等等，蓦然回首发现这个风机是220的，这个风扇是220的，很明显这个是零线，这个线呢线号 B2， 那头可是两个 B2， 这是哪一个呢？断开它的电源线，再来配电箱测一下漏不漏电。这个 B2 与外壳还是漏电的，那还是找的不对。这头还有个风扇吗？再找一找，配电箱里没有风扇了，那就把这个线头接起来。铝这根线是往那头走了呀，还得在那一头找。这根线就是往外头走了。哎呀，一看这个线往这走，瞬间明白了，还是一个风扇的线。哎呀，刚才都疏忽了，没看到。同样这里还有一个插头，上面是线号 B2， 基本上可以确定就是它了。一般情况下不会想到这个风扇会漏电，我倒是遇到过好几次这种风扇漏电的，那就先拔掉这个插头吧。
拆掉插头，在这头再测量，哎，这就好了。他们自己找故障也是找了两天，这个样再送上电，再测就没问题了。测设备的地线，测设备零线都没问题，这就正常了。他这个设备是单独做了地线的，有单独的地线，地线这一头这两天被他们拆下来了，他们以为是地线带电导致的，拆下地线以后电的更严重，所以说这个地线不能拆，还得接上。漏电没跳闸是因为他没装漏电保护器，所以设备要装漏电保护器。好了，维修完成，感谢您的观看，请多指点。